我们所尊重的那个历史纹理到底是什么，然后再回过来说，我有没有机会让都市不断的发展过程中我可以慢慢重现。如果说刚像张老师讲，他的基础都还在，那到了我想十年二十年过，我有没有机会让这个完整的老城可以过来，我可以变成行人徒步区，我有没有机会，那这个愿景在哪里？我觉得我们是希望有这样的一个机制重新再来思考。那当然我刚刚也听到那个交通单位在谈说，如果我今天是这样做，我的可不可以再说明我的 impact 是什么，我今天的 impact 那个，我觉得它的那个半径跟范围不是只有这里啊，它影响的交通量是全面性的。那我认为这些都应该要评估哦，就是我现在保存的跟我暂修的跟我真的 impact， 那这个 impact 是包括所有的那些人的时间跟金钱，那也就是刚刚蔡老师所提到的那个都市发展。但我们很愿意，我觉得可能请张老师补充，我觉得这一块真的非常的精彩，太多的故事，太多的纹理在这下面。那我们有没有可能有一个愿景是，不管2050或什么，我可不可以再现真正的台北城的一个纹理？那这是那天张老师那天在讲，这有很多的地方的团体，还有文史工作者，还有摄影家都在场。我不知道到最后大家的结论是什么，可是我觉得这一块其实应该要让大家了解这个台北城真正的历史啊。以上补充。这个要不要合并张委员要一并询问怎么样？那如果这样，我们是不是先请这个都市发展局针对刚才提到的第一部分，怎么样去在这个历史的纹理里面结合都市发展？那么最后是我们有什么机会可以立下愿景，未来人们的重现？那再来就是针对交通的这个 impact， 我们再请交通局。好，那如果说这个部分呢？团体的代表有要发表意见的话，也可以准备。我想这个跟各位应该在理念上、实务上应该有相关联的话，好，来请。发展局这边说明一下，其实这张图是我们在整个西区门户计划里面后来发展出来一个城市博物馆区的一个概念，其实跟各位老师想的其实是蛮接近的。其实我们其实从这整个西区门户来看，或者整个地区范围来看的时候，火车站在这个地方，然后北门其实是我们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重心，它里面包括了我不用再提，就是这所有的一个古迹，其实在这个地方里面，它其实非常多的一个博物馆，不管是现在或者是未来，它其实都是在这个半径这个300公尺。甚至以800公尺的一个范围内，那在这样的一个方式呢，我们都认为是说古迹它这个北门基本上它是一个，它很容易被看到，所以它会是一个这整个的一个舞台的一个中心或者是一个起点。那我们在做规划设计的时候，这个是未来的这个门户的这个C1D1的出来，我们特别也把国光科运这边移开的时候，其实这边塑造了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广场。我们希望未来不管是国人或者是人到这个地方来的时候，他其实顺着这样的一个轴线，其实看得到我们真实的北门的这个地点。所以我们为什么会想要，我们其实在想这件事情的时候，是把整个火车站这个地区全部都考虑进来，包括它的一个视觉的中心，包括它的一个植栽的一个想象。其实在公听会里面，我其实大概有把那个植栽的想象，包括这整个西区门户计划里面南侧的这开放空间的串联，全部都有考虑过一遍。所以在这样一个条件下面，我们认为除了人行之外，这个北门这件事情跟台博物馆或者是铁道博物馆的这样的一个关系，甚至于未来的这个大阪株式会社等等，它其实都会有相关的关联性。那当然包括我们未来这个有一个城市愿景馆，这个市议会旧址的这个部分，其实都可以作为这一整个的整个北门的这件事情的一个支持跟支撑。那所以这个是我们大概发展下面的一个西区的一个愿景下面，所以我们其实也很不想直接在这个地方谈这件事情，因为其实在交通的部分我们也做了很多的努力，譬如说它必须要两线道的公车专用道去简化这样子的一个交通的一个量。
可是在我们还没有做之前，其实我们必须要面临的东西就是整个新北市过来的这样一个交通量，我必须要同时去考量这件事情，所以我们才会觉得我们的方案为什么是现阶段是最可行或者是最恰当的一个方案，这其实是一个综合考量的一个结果。那我大概以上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说明。交通局报告一下，就是刚刚我们提到的，我们如果说八，就是刚刚报告说，如果少一个车道的话，那我刚刚报告过，就是说你如果说少，东往西少一个车道，那会它会塞到中山北路，大概750公尺。那如果说建成的方向少一个车道，也是一样会塞到中孝桥上。那提供一个数字，在今年的1月22号，因为下雨。在中孝桥出城的方向，它原来四个车道，它有两个车道是发生车祸。那因为是属于新北市的辖区，它从4点处理到7点。那因为当时是路口都没有指挥，没有交通，没有义交在指挥，所以说不见光的情况之下呢，从4点多，从这个路口就是塞到7点多的时候，中孝东路已经塞到了大概，我如果没有记错，应该是在敦化。换句话说，以台北市的交通，这个区域如果都没有指挥的情况之下，一个路口发生问题以后，你让它发生阻塞，那15分钟以后，大概会200公尺的范围一直扩散下去。同样的道理，如果过2个小时以后，全市大概有一半都会塞车。我这个是我想交通的冲击是这样。第二个部分，从这个路段来讲，我们去统计的104年度，就是桥还没有拆的时候，它的车祸就是有高架桥的时候，从延平到塔城这个路段，它从1月到5月是25次车祸。那桥拆了以后的1月到现在，就桥拆了以后到现在，目前是61件车祸。那换句话说，事实上呢，现在是很容易擦撞的。那所以说，我们会第一个主张说，这个路口一定要动线要简化，第二个部分车道要维持，第三个部分车道的宽度不宜缩小。以上补充。好，谢谢。我们民间团体的代表要不要针对这个郭委员的询问相关的部分要做回应？刚刚郭委员有讲到说哪一个年代，其实我觉得我们一开始一直都是不是要讲三井仓库，是在讲这个地景，其实跟郭委员的想法是一样，就是觉得它太珍贵了，所以其实不管什么年代，因为就是这边有这么多个年代，所以我们才希望说尽量让它不要再有更多的破坏，要不然你看我们现在要回头再去想说怎么样把它复原出来，那其实都是劳力又劳财的，这是第一点。那再来是我觉得比较想要讲的是说，我们其实也知道整个就都市计划设计是一个很长的历史，这个我们也都找过资料了。那公听会的上面也其实有讲到说，的确是那个就是都市计划有一个它变迁的过程，但是比较可惜的是在说，2007年之后，其实铁道部有一个蛮丰富的文字的发现，这一个发现其实好像在我们的都市计划上面没有一个太大的再去针对这个新的价值有多做新的变化，所以我们其实现在的设计就一直大概是从2006年那个版本为基础来再往下发展。那所以我们会觉得说，有没有可能就是现在我觉得民间团体这个不是破坏，比如说大家会很介意破坏到广场，但我们比较要谈的是它是一个中继的过程。我们有没有一种可能想象说，我可能今天花个两天我们可以达到80分，但我们在想如果你多花个4天你可以到100分，那我们有没有可能就不要去追求那个一步到位的方式，而是让这个地方的价值可以透过比较缜密的规划。真的我觉得就是讲回来，交通在这个历史街区其实不是只有这个忠孝西路这一条嘛，其实整个城内都是非常重要的历史，有好多的历史的那个导览的路线是从城内走到这附近。那其实说真的，在城内你会感觉到那个压迫性，就是说我们每当想要往外看一栋街屋，都会要小心车流被车子撞到的这件事情，要不要趁这个机会一次的来讨论车流减量的可能？
那我是认为五月四号应该是交通上面是不是那么不可解的，那所以还是蛮希望可以再回到说文字的重要性来做考量这样。那另外再补充一下是，就是刚刚交通局讲到那个现况的压力，其实我们也知道，然后我们必须要说我们是用路人，我们有很多伙伴也都是骑中小桥，那比较是希望说现况，因为其实那一天五月四号有一些厘清是说，因为现在临时路行南北向的道路太复杂了，所以会导致车子开开停停，会害怕，会踩刹车，那当然都有可能造成一些擦撞，所以比较是想说是不是现况的问题还要在讨论呢，还是因为其实也有讲了，不管是哪个方案都有可能解决掉目前这个因为交织过多的压力，这样，谢谢。再补充一下。因为我有交通方面的问题想要请教，这样子。委员，对不起，因为今天是属于委员询答，不是我们提问题，在有我们不是进行辩论。那原则上现在是委员在进行委员质询的部分，那对不起，可能这个部分稍微等一下。然后回应刚刚李作明委员提的是，刚给的那个资料面就是南边那一件车的，它不是出城的方向，它进城的方向，它从中孝桥的方向，从中华路方向往中山，往中山南路，这部分厘清一下。好，谢谢。我们其他委员还没有要询问的部分，来请。主席啊，各位委员，光因为那天我们有全程的参与，我有几个问题，可能请市府或是时间管理，如果能的话，可以做一些。其实，在上次公听会，有非常多的委员一直在提这个交通减量的想法的构想，也有很多委员提出说，国外有非常多的城市，其实都朝着在一个都市的重要的像台北车站这样的地点，尽量的是以行人徒步的方式去处理。好，这个在当天公听会上，其实有很多的委员都有这样子的意见。那其实就是因为刚刚其实詹委员有提到，我想不是只有三井在那里要面临交通大量交通的冲击，其实以西门来讲，往后他要面临的是一个八线道的冲击，那个也是一个冲击。其实对任何建物来讲，我觉得不做交通减量的这件事情，其实都是冲击。那我不太知道，就是说，就交通减量的这一部分，真的是有实际上在执行上的困难吗？因为我们知道北捷啊，就是台北市捷运局，其实它在做法上，它就是从西门站其实就去做一个分流。非常多的线是从可以绕到在那个地方转乘，而不进到台北车站。那台北车站它直接就是是直接到以东区为主这样子的做法。那我不知道说市府这边有没有可能去做一个，因为我觉得就交通流量减量这件事对整个西门的建物的保存都是好的，或是景观都是好的，好，这也是必一定要做的。第二点，我想要知道一下，因为我也在网络上看到一份资料，是一位民众从台北市政府资料开放平台的车辆侦测器及时资讯里面去找到的讯息。那他也做了4月27号到5月17号的资料，他拿到资料后去做出一个绘图，而他呈现的资讯好像跟交通局你们历次以来的报告又不太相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等一下就这份资料，不然你们看过吗？其实我蛮希望我们看到的就是这样子的资讯，就是从你们的侦测，你们实际上自己的侦测，而你们的监控，所谓的监控嘛，因为我们一直听到你们的监控究竟是采取什么样的方式，究竟采样的东西是什么？因为如果他的这一份报告里面其实大概就是几个尘封的时间，
是交通流量真的是比较大，但是也不是到不能容忍的阶段。那刚刚提到，因为是所谓的车祸，我想车祸那种现象是真的突发性。我想在台北市或在台湾，其实任何一个车祸会引起的堵塞，我想不是只有台北市或是只有忠孝东路这个部分。所以我很想知道说，目前我们做的数据，是以高峰流量，还是我们只需要满足全天的平均流量？那另外，以这位民众做的数据，其实他进城方向的车流车数，其实跟出城市也是完全不同。好，所以我只是有这样的疑问的哈。那最后一点，其实我想公听会当天哈，许天本老师的一段话，其实我蛮感动的了哈。就是其实我们开这么多次会，无非其实就是要做出一个选择嘛哈。那这个选择呢，就是要让我们自己去想，30年后以后，我们回过头来看，后人要看待当时的台北人是为了一个交通的方便去迁移做文化资产，或者是当时的台北人为了一个文化资产的原地保留，愿意忍受少一个车道的拥塞，让三井仓库留在现址，那让后代的人可以在原址看到三井仓库。这是许天本老师当天的发言，那个发言因为我是从你们的附的资料里面，纸本的资料里面有看到这一段话，我还是提醒，或说我自己的期望啊哈，在面对任何一个文化资产，我觉得我们是应该想尽办法，尽可能的让它能够在原址去保留。特别是一个建筑物，我不晓得一个建筑物它本身的量体跟坐落位置，会跟说现实无关，其实我一直不是很能够接受这样的说法。因为事实上一个建筑物在那个选择那个位置，以及它跟周遭环境所形成的氛围，或者是记忆，绝对不会是跟它的位置没有关系。好，以上。我们针对这个委员的提问，是不是交通局先那个报告？待会如果民间代表，因为你们有交通的专业，也可以回应。交通局报告，有关那个减量的部分呢，事实上我们也试过，也去调查过。在拆桥的时候，我们就发布说，因为这个拆桥以后会交通会非常拥挤，那我们同时也去监测各大捷运的量的变化。我们发现说，捷运量并没有因为说中孝桥我们就宣布说不好走，然后呢有增加，或是坐缆的增加。那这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因为刚刚报过，这个系统上它是属于台一线，所以说针对减量的部分，所以我们交通立场来讲是，短期里面要减量，我们是觉得比较悲观的。那接着就是刚刚已经报告过了，如果你少一个车道，那就是塞车。这个我想这个是。那减量的话，如果说大家我们在讲了，如果是你少两个车道，那每天在那里塞，我们也算过了，每天塞了一，比方一公里，那大家的那个研制哦，应该算是社会成本蛮大的。那接着我报告一下，有民众是把我们的侦测器的资料哦，他去算过，这个资料我们也把它当录下来。那我们这边要报告是说，其实我们的资料是正确，但是资料。当时的我们的资料并没有说明清楚，我们是往东是监测两个车道，往西是监测三个车道。那现在事实上我们是四个车道，换句话说，我们现在的在用我们的侦测器的资料的时候，我们会去做人工，就是说我们做人工的调查以后，会用侦测器的机械的东西去做一个平差。那个民众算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如果说按照我们的交通的学理去算的话，其实它算出来的交通量跟我们现在算的交通量3900跟3100差不多这个部分。那所以说我们在看了那个民众的资料以后呢，我们
也跟交通中心讲说，如果我们的资料应该在 open data 里面要写清楚说，这个侦测器的资料只是四个车道里面，我只侦测到三个车道或是两个车道，这第一个。第二个，我们的侦测器并没有机车辆的侦测，这个部分，因为我刚刚报过，从新北市进来的机车辆会到5500辆每小时左右，这个是没有办法侦测到的，所以说造成民众造成说这个误会，我觉得我们很抱歉。那我们对民众把我们的资料分析的那么仔细，我们实在很佩服。那另外就是说，那个量就是那个我们设计道路到底是要全天都满足呢，还是要满足交通量？在协理上来讲啊，如果说你公路设计的话呢，每就是它的设计的量，它是第30个最高的小时的量。换句话说，每一年只有29个小时会超过它的量，其他都应该都符合它，就是容量会大于流量。那同样的道理，如果说我们每天的监控4个小时都不够的话，按照协理上来讲，应该会超过那个协理上说，我一年只能够29个小时超过容量。那我们是希望是说，当然在这个阶段来讲，因为交通量是那么大，我们希望说能够说监控的时候能够满足。那当然那个徐老师的 Facebook 上我们也看到了啦，这我想这是一个选择啦，因为我刚刚报过了，交通一个衍生性的需求，那大家要容忍塞车呢，还是说少一个车道？这我想这是属于政策上的决定。我想这个交通局我们也会遵守这个政策。哦，另外就是说，我们如果刚刚报过，我把它找出来了。如果我8个车道变成6个车道的话，各位从这个模拟上很容易清楚的看到，我原来8个车道车辆的研制，每一车的研制是92秒。那如果是改成6个车道的话，每一个车的研制会变成183秒。换句话说，每一辆车会多90秒。哦，以上报告。你们提供了一些忠孝桥的数据，还有我还有一些建议，就是说我觉得它是交通方面可以去深入探讨的部分。第一个就是说，六线道究竟是六线道含义是什么？我在这里是六线道，但是我在这里其实是可以超越六线道的，因为我有右转专用道、左转延伸的车道，其实我们可以做到4线、5线单方向是没有问题的。我相信那边有很多的空间余裕，我发现，而且这个忠孝西路的转向量其实还蛮，忠孝塔城、忠孝中华的转向量还蛮大的，尤其针对摩托车的部分，就是说，大部分摩托车其实会经过中华路的时候就会转向转进中华路，或是不很少摩托车会经过忠孝西路。然后另外请教点，就是说我希望就是说。有没有针对这个路口的现行配置，你们有没有一些方案，详细方案表示说你们是当初如何配置去模拟出你们的研制？然后再来就是说，关于这个车祸发生的一些位置资料，因为我们很好奇哦，就是车祸究竟发生在什么位置，会影响到北门这边6线的拥塞。对，发生什么在什么样的位置会比较容易发生？什么样的是好发位置？对，这是我们好奇的一个地方。然后再来就是简述一下我个人的理想，就是说，其实，我作为身为交通背景，我们都很期。其实我认为我一直在做容量分析这件事情是，对我的理想来说是稍微违背，因为我总是希望我们的运输可以一直转向公共运输、绿运输、大众运输。如果我们有机会借机会缩减道路供给，我们的道路使用的减少、私有运具的减少才会发生可能性。不然我们只是一直满足私有运输的运输能量而已，私有运输没有减少那一天。如果说我们没有适当的找有机拥有机会，这个我们现在是针对文资委员会的询答。这个部分对，那我想说有点稍微离题了，抱歉，我先打断一下。不，不好意思，没关系，谢谢你，我到此结束，谢谢。对，我想就是说，我们还是这个尊重在场的同仁，相关的我觉得他没有离题，我觉得他刚刚在讲，因为我一直想要听那个交通的专业的人。
不要只有台北市政府的交通局的人来讲，是不是其他有更客观的交通的专业的人，因为我们都不是，我甚至也不是文资的专业，我只是希望说我也蛮钦佩我们市政府啦，可以为了这一件事情，为了这样的历史建筑跟台北市的都市发展，那能够因为我们柯市长的一个理想要把这里建构，要把它复兴起来，好，我都讲他说是复兴这个地区，为了这件事情一而再再而三的开会，可是我就很感觉就是说我们的文化局扮演的角色太少，那我也很敬佩那个交通局或都发局他们的努力啦。刚刚刘老师讲的那个文章我也看到，那他所做的，他就是做20天，五月到六月是不是还是4月到5月这20天的交通流量，他的研究就是你们在根据市政府的资料，然后他就一直提一些问题，我觉得蛮有道理。阿丹喜女士一定针对这些问题来解答。今天蔡总统的就职演说里面有一句话，他说我们有一些对立，发展与环境的对立，我想正好就是今天我们这个案子，就是说发展跟环境，环境包括文化资产的维护啊，这样子的对立，他说让我们渐渐的失去我们的整个要怎么样改进进步的一个动力啊。所以我是觉得有感而发，就是说这样子两件事，一个要解决交通问题，或者是要复兴那一块地方都市的发展啊什么什么的，以就是市民的便利性，以及我们文资的保存，要怎么样子来取得平衡。那我们的文资法这一次的修正已经一读了，大概可以在2、3读，那这个24现行24、28、29、30、31、33这几个条文全部都已经包括历史建筑了，尤其增加一条，只要你的建物，不管是公就是公有建物或公有土地上的建物，已经第50年的建造，全部都要文资机关先审议，才可以去处分。好，那这是一个进步。28、29、30、31、33，如果大家有这一本看一下，全部已经涵盖历史建筑。我有问局长说啊，32奈何历史建筑，他就蛮苦笑，他跟我说历史建筑他的位阶没有古迹这么那个，他说你应该要去相反的去检讨你的历史建筑要不要提升为古迹的，他这样跟我讲。好，没关系，我也很看到这个一读快要2读3读的文资法的修正，我仔细在家里研究，虽然我有参与这修正，有还有一些瑕疵的，不过就是很高兴看到那么多条文都已经适用在历史建筑里面，有很多刚刚我念的条文都是对历史建筑是一个保护。我只是希望再听更多的有关交通的解决啦。到最后我有讲过，我也写过意见，真的到最后什么补拢补完啦，最后补补的时再来迁移啦。好，我就是这样子的看法。因为这个世界各国，我上次有去查德国的法律就是这样。刚刚我们有一位委员啊，那我也很钦佩他，他说罗马，其实你去看他们的交通，其实也蛮拥挤的。我也是特地我也去看过，但是伊都是用交通减量，啊，佮开放其他的地方的交通疏通，或者是那个地方变徒步区或者什么的方法，我们就是想各种方法都不行了。然后最后一步才说后来改迁移，是这样，我的看法是这样，对不起。好，非常谢谢啊，就是说因为有牵涉到这个我们整个会议的进行啊，开会它确实在多元社会里面意见的表达跟讨论，这样应该是必要的。那讨论完了以后就会有委员会的专业的审议，我想这也是民主社会彼此互相尊重的一个游戏规则。那么在这种情形里面，您提到就是说关于文化局的力道，我想这可能请文化局在这个稍微表述一下。好，那接下来还是请这个交通单位
针对黄委员的部分啊，就是说我们是不是到最后，是不是还有其他的交通的方案？我想这都是可以的。好吧，文化局要不要谁代表？哦，还是跟黄老师报告啦。哦，那感谢黄老师也支持肯定我们有做一些努力哈。哦，那我还是讲啊，上次可能黄老师在那天晚上没有来，其实我大概讲文化局从最先一直到现在做了些什么哈，包括大概从1998年的3月跟9月哈，有去现刊，那现刊的资料，如果各位如果同仁还有我们的报告的话，请放出来哈，那个时间的竖线的那个部分哈，那现刊完以后，大概有花了差不多1年的时间。那也请黄世娟老师哦，还是麻烦他的，我再次报告一次。其实那时候还在台湾铁路局的时候哈，那我们就用一个大概10万块以上，麻烦黄世娟老师去做个案的历史建筑在那边的测绘跟调查，那把基本的数据跟这栋建筑物的基本的历史脉络都清楚了以后，一直到100年的3月才进入文资审议委员会，哦。那文资审议委员会也就是依据了几次去现刊还有这样的一个调查资料以后，那我们才在里面做讨论，然后最后才登录的。所有现在登录的一个内容跟条文，其实都是参照所有的调查报告跟现刊资料去登录的，不是文化局自己写的。所以在里面其实做过研究的，我要讲的是，然后一直到101年的5月才登录公告。那登录公告以后，102年的时候，哈，又开始委托了岳老师做整个北门周边整体的一个调查报告。那里面也再次提到了有关山景，哦，那包括周边应该怎么做空间配置。上次岳老师也蛮客气的啦，他也回应了黄瑞茂老师，如果这个不算保存计划，他也没有意见。但是我还是要讲，中央对保存计划其实没有固定的格式，好，那我们有做这样的各区位各建筑物应该怎么分配的一个调查，那这个部分也在跟老师说明。那在这个做完了以后，其实在上次的会议里面我也花了很多时间解释它符合了其实2011年 UNESCO 的理论，就是城市都市发展的理论。那玉老师我要再次强调啊，他也是一个有理想的老师，他不会随便再乱做案子，好，他也不会为政府去单一的做一个政府想要的案子。所以这个报告其实当初在104年3月27号有送到文化部文资局，哦，那当天也麻烦了好多位老师，包括黄老师也在里面，好，可能黄老师当时并没有注意的看那个区位的部分，哦，我们可能了解。那这些报告其实一直做完以后，我们才送给都发局跟交通局做研究，把细部的数据再提出来。所以从头到尾就是文化局先开的头啊，我的意思，哦，就是说大概北门的引道拆掉以后大概要做哪些整理，这边一直在讲这些事情。那这个事情大概讲完了以后啊，包括这几次的一个归纳，前前后后工作坊加上对外开放的说明会研讨会也不下10次了，哦，那里面有半数是文化局办的，我必须要这样讲，哦，那也跟老师报告。所以文化局不是没有琢磨努力，可能文化局，哦，没有把它限制在单一的区位跟距离的限制，因为它是研究过的，说这一栋是可以移的嘛。所以如果只是没有说他一定不要移，其实我想替这个案子争取，如果真的不能移，我建议连6车道都要再缩减一点，空出更大的位置给山景，对不对？那现在就算6车道山景还是很近啊，好，那这个对于再利用的方面其实还是很不利的。那甚至旁边的房子其实都是没有规划的，好，那到底北门其实上次我开了一个玩笑说引道该不该拆也应该重新考虑了，对，所以如果已经走到这边了，我想说文化局有努力啦，我先讲我这个部分，也谢谢黄老师。好，我们非常谢谢文化局的表述，就是说从这个专业的呈现上面，我相信各位委员包括文资团体应该都是非常肯定的。
那就是说，就文化局来讲，专业的努力呈现以后，那就提供大家一个选择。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也不能够抹杀，就是说文化局这些努力跟肯定。我讲这个，尤其就我，就不管是委员、主任委员的身份，或者是说府内的身份，我想就是说，就整体的讲社会公平，应该给文化局同仁或者团队在这些方面有高度的肯定。那我们再请这个交通局。就是这一段路可不可以，比方说减量啊，或是说做人行步道？我想我说我还是从那个装交通系统动线来报告。我刚刚报告过了，交通是一个衍生线的需求，那这也是台一线的本线。那过了忠孝桥以后，从就是过了忠孝桥三重到新庄，它是八公里，总共有八公里的高速道路，然后接着它会接64线跟65线。台64跟65，所以在这种交通量之下，我们认为是说现在目前要减量真的是有它的困难度。第二个部分，在这种动线的情况之下，要把这个区域改成那个就是人行步道的方面，就是要西门町的话，西门町它就属于区域性的，这个东西可以接受。那如果这个地方是因为在整个是交通动线上的主要的动线上来讲，我认为说要把它改成人行步道，不是说我有交通不能接受，我看民众恐怕也很难。现在目前以现在的氛围是很难接受，这从系统上来讲。那我也回答一下刚刚对面讲的时候，同仁就讲说，其实我们这对这几个这个区域的所有的设计的这整个所有方案，我们按照部班的规就是的设计规则，我们总共设计了10几个版本。那其中有一些版本，其实我们也提供给对方的。就是那个文字团体的同仁，我们认为说，从速度上、从转弯、从车道的布设上，我们都有给他。那接着我要报告是说，其实我们在调查里面呢、啊，针对车道的布设、车道的流量，还有发生车祸的地方，其实我们事实上是有缜密的资料。这会后如果说文字团体需要的话，我们是可以提供的。虽然说不是委员提供的问题，我想我们乐意提供这个资料。以上补充。到了是不是可以减量？那这个部分我们民间团体代表，尤其交通的专业这位朋友，要不要再给一些看法，提供委员参考？嗯，关于交通减量这件事情，那我们觉得减量可能性，那要做到可能发掘减量可能性，那我们可能需要比较缜密的运输规划评估，了解车流的动线，这些车流到底是它的发源地在哪边 ？OD 经过这个忠孝西路的车流，从运输规划的角度做那个交通量指派的时候，会有多少车流会指派到这边？有些哪些车流可以被减量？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分析依据的话，我是觉得减量的容忍度的讨论可以比较有依据。再就是说，另外它也是在另外层次是价值判断问题。我们要不要持续扩增公路容量，还是我们尝试疏解到公共运输？因为我们在短期拆桥那个时间，我们没有长充分的时间做这样的疏解，实验期也没有很长，拆桥时间也才几波一礼拜，还是春节，对，所以我就希望说这部分可以有更深入的讨论，深入的研究，这样子。不好意思，我想要问，就是说那交通局在那个复兴南路上面那个就是做自行车道这件事情的经验是什么？因为其实我也知道，就是之前在施工那段时间要骑车来是不抗议的时候，对不起，我们这个是委员询答，我不是问问题。如果有这个问题我会讲完，我会讲完之后再跟交通局再请教，没有问题。对。
对，就是因为那个道路的经验是我来那个时候在施工的时候，我来市府抗议的时候，我也觉得好塞好生气，就是为什么莫名其妙有这么多施工。但那个我觉得那个背后有反应的是，因为我不知道在进行自行车的工程，但我知道之后，我其实会愿意觉得好吧，他原来也许是为了实现一个比较好的未来。那现在看起来其实就车道应该是缩减了嘛，在那个中复兴南路上复兴北路或南路，然后其实我觉得好像就没有那么塞了，就那个阵痛期施工的阵痛期过去之后其实是还好的。那我比较想要说，当然会提到说民众可能会反弹，可是我要说的是民众很多时候反弹是因为他不知道我们在为了什么东西塞车。对，那我其实希望是把人的行为就是要多考量进来，不要想成就是民众他只会傻傻的，然后可能就是塞在路上会骂脏话这样而已。我觉得没有人没有那么单纯啦，就是他是有一些变通性的。那再来，所以才会在想说，是公听会那天现场还是有人在问说，那到底具体塞车的话是塞几分钟，会因为这样多增加几分钟？我其实觉得好像应该要再多一点数据来讨论。上次的公听会呢，大概有台北市这个方案里面有提到一件事情，在我们的会议记录里面的92页了哈，山顶仓库可以移回原位，这样的事情。那我当然知道紧咬着这句话了哈，我只能这么承认哈，就这里面的共识没写清楚。我觉得未来啊，假设可能是2050年吧，山顶可以移回原位。啊，民团这边呢，当然现在到未来也都是民委，所以有共识的部分呢，大概是这个。那我相信我们文字委员呢，大概对这个事情也应该会有共识，就是说不在这个不管怎么样的过程里面呢，大概能够都在原位这个事情。这个未来我假设先讲2050。啊，当然这个可以移回的条件呢，这边也讲啊，如果以后交通可行，那当然就需要一些努力了。相信努力，这个刚刚我想所有的委员里面的，或是包括了当天的公听会的委员里面呢，或是包括那些叫做那个里长啊，用交通管理的观点，或是都计划委员用这个都市交通都计划的观点来处理长期的交通政策，这个事情呢，大概都希望可以努力。那当然我想这个可能交通局这边要努力，我表包括发展局这个应该都要努力。那这个努力呢，当然我想提一个事情，也当算是请教了哈。如果我们倒回来2050那一年呢，因为我觉得市政府提2050，因为这个西区门户是2050年的大案哈，但我也觉得不太满意哈，为什么2050年还是八线道？好，如果假设我现在这个未来可以移回去，可以不可以请教交通局告诉我，用这个方式来，我们大概可以几线道来处理这个事情？线道，如果你没有办法回答，我那暂时假设是6线道。好，这个大家我不晓得有没有意见啊？这个假设2050年我们是维持6线道，好，可以回到6线道，这个事情全部解决了。那但剩下的问题就是交通努力嘛。那交通努力，当然今天大概不管是刚刚您谈的那位朋友，或是我们交通局的这边政策，你想办法去努力，这个我们。今天暂时不管你了，因为再谈下去也谈不完啊。但是在努力，所以如果根据这个事情呢，我希望建议哈，因为双方面保证没有共识，啊，没有共识呢，怎么共识呢？大概我提一个方式来想这个问题了哈，就是我们呢，可能我还是承认现在要八线道，我也没反对啊，我们还是八线道。那八线道的前提下面呢，我们去做规划啊。那一个方式呢，大概就是。接受民间团体的，那就八线道吧。那北门的部分，
就是比较差一点，空间不好，那这个事情只好请民间团体的受吧，这个，那如果，这个，那如果是那个叫什么，市政府这个方案呢，当然就是全部移到北的方案，但是必须移走，那这个方案也我们也必须忍受，但是我们可不可以假设一个事情哈？你的努力，我们可不可以给个 deadline， 10年可不可以？敢不敢承诺这个事情？10年内如果可以解决的话，我们就接受民间团体的方案，请发展局忍受，这个叫做给门前面呢比较窄，那10年后呢，我们把它拓宽回去吧。好，这个当然就需要交通局帮我们看看可不可以做。如果到2050年呢？那我们只好接受发展局，我们只能承认市政府无能。这个用了2050年呢，还是8线道，那不知道明天才可以请你忍受吧。这个我们就认，就移位吧。大概是这样。那当然中间还可以有些别的方案了，像今天所提的这个我们桌上有个什么6北6南1，北六南一大概就是还是10年内呢，我们可以解决的话呢。我们就接受北门还是孤岛，那10年后可以，10年后不能解决呢？那我们还是就接受台北市政府的方案。我觉得可能要用时间的观点呢来处理这个共识的问题，不然没办法，我相信等下投票投不下去了啊。这个，所以呢，可不可以用这个？我听听看各位的意见了哈，就是民间团体的，还有我们委员的，还有交通的这个单位。我们用一个实践观点呢来处理这个事情。如果台北市政府坚持要移的话，那我们知道去上次公听会我也提过，就是我们可以引用文化资产保存法的里面的第32条，古迹可以因为这个薛琴老师也提过了哈，国防安全或国家重案建设提出这个事情。送这个等等相关委员去审议，重大。那当然，北门这个门户计划是不是重大建设呢？大概不会是文字委员来同意的，如果是市议会或者是市政府，这个是另外的事情，就不管，那就按照那个事情规定。因为我们上次也提过，公有历史建筑呢，也可以照古迹啊，比较古迹的方式来处理这个事情。那所以我大概某种程度的想法，个人的想法呢，以10年为限，不想这样听的，就也是呢，可以交通管理、交通政策可以解决的，那我们就接受民团案，接受若做不到，那知道那我们只好接受，那就是市府案，但是他未来25年就是还是有一句话可以移回原位。我再提这样，我请这个相关单位呢，大概可以回答一下。谢谢委员的指教，我想待会就是先请交通局针对李委员的指教，这个10年之内能够减量交通，那可能就值得支持这个民间版本。如果说到2050还有困难，我想这个你们可以做一个趋势的研判跟做一个回应。另外就是文化局针对这个刚才委员讲的32条，我想这可能也要稍微说明。好，好，来，我们先请交通局。好，来，交通局要不要先回应一下？交通局报告，10年内，我个人认为是做不到，因为我们的目标是2050年，大众运输要80%，这第一点。第二点，刚刚包括从路，就是从道路的系统上来讲，因为新北市它高速快速道路一直做，然后都接到它一线来的话，那个困难度是其实是很高的。第三点呢，我刚刚已经报告过，从我们宣布说宗教西路高架桥要拆，我们呼吁用的人去用捷运系统，从我们监测捷运系统的量，事实上也没有提高。所以说，接着呢，我刚在刚开始已经报告过了，如果你要三井跟昨天那个北门的昨天古迹都没有动到的话，现场只能够铺设4个车道，不是6个车道，是4个车道。如果按照
部班的道路设计标准来设计的话呢，我只能够设计四个车道，那这个困难度会更高。所以说我们认为是说，如果2050年做得到的话，也要再说比方说新北市或者是说我们一般的百姓大家去做大众运输，做一个适当的管制。那以目前的氛围，我个人认为是蛮难的。以上补充。接下来请文化局特别针对32条。感谢老师的提出，我还是要讲，就是说包括修正后的，其实他都会回到刚刚黄老师也讲，回到24、25还是23、20，会回到那一条去将来的讨论。他现在就算修正后，他把第一时间组那些都纳入了，他回到23、24条去讨论。那我要讲的是，其实他里面还是没有讲可不可以移动，其实他没有去讲绝对不能移动，或是要经过什么细则的程序。所以我要跟老师讲，就是包括上次薛老师讲的部分，说送到我们议会审就好，或是